1964年，美国医务总监的第一份有关吸烟与健康关系的报告是由当时的总监特里发表的，那是第一份把吸烟跟肺癌、心脏病相联系的科学报告。50年后的今天，代理医务总监鲁什尼亚克发表的新报告拿出更多证据，显示吸烟对人健康的危害。如果我们要共同努力创建一个没有与吸烟有关的疾病的社会，就必须了解这一点。报告敦促增加限制吸烟的措施，包括提高香烟价格，扩大室内禁烟措施。2014年的报告还鼓励开展研究，查证能否用减少香烟中尼古丁含量的办法帮助烟民戒烟。报告还有新发现。今天我们知道，吸烟可能导致糖尿病、类风湿关节炎，导致治疗关节炎和勃起功能障碍的疗效不佳，还能增加肺结核、其他疾病乃至死亡的可能性。我们现在把结肠癌、直肠癌和肝癌也加到吸烟致癌的名单上。鲁什尼亚克还指出，吸烟会降低免疫系统功能，因此吸烟者更容易得传染病。新的报告还发现，不吸烟的人如果吸入二手烟，患中风的可能性会增加。最新的研究还显示，吸烟会伤害未出生的胎儿，特别是如果孕妇吸烟，那么胎儿患腭裂的可能性增加。吸烟获得的毒素还可能对胎儿大脑发育产生长期影响。美国医务总监希望提高香烟价格，增加反对吸烟的媒体广告，增加对戒烟者的帮助，增加防止青少年吸烟的努力。